难受。怎么了你？经济舱坐的我哪儿都不舒服，头还有点晕。有没有车来接啊？有啊，出租车。微微，天宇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接你们的。你叫他？没有啊，天宇，一会儿可能有人来接我们。我就是来接你们的人。怎么，怕我拆散你们俩？放心，不会。走吧，走吧，来。车那边，哎，跟上！我是。天宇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前两天打给 Tracy， 他说你们今天回来，刚好我今天要来送客户，我想时间也差不多，就跟他说我可以来接你们。谢谢。来，上车。上车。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他对你有企图。你别胡说八道行不行？我胡说八道？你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啊，谢小飞，谢小飞，你给我站住！他故意，他就是故意的。还吃醋啊？我告诉你。我就是看不惯他那张虚伪的面孔。干什么掐那么使劲儿？我看看中国的醋跟美国的醋是不是同一个味道。别开玩笑了，行不行？我没开玩笑，你有什么好吃醋的？不管谁来接我，我都是你的女朋友。那么小气，这就吃醋了？谁小气你？他是不是男的？是男的就不行，你知不知道？幼稚鬼！那我走了。你去哪儿？你过来。盖个章。好了。同威，我要不惜一切代价让你回到我的怀抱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必须得跟我保证，以后不准再单独见秦天宇了。他以为我爸现在不是董事长就能把我怎么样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我一定证明给他看什么叫破船还有三千钉。还会说谚语呢，衣服穿的挺少的，进去吧。走吧，走吧。怎么了？要不换别的地方吗？没事啊，先刷我的卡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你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哎，等一下，怎么了？你去先刷我的卡住下，有什么事儿明天再说。你别管我了，你先走吧。不管你。让你谢小飞饿死街头，明天上社会板块。我说了不用你管了，你回去吧。我说了我就管你，走吧。去哪儿？去哪儿啊？跟着我走。干杯！干杯！祝彤姐永远美美的。太美了，快切蛋糕！来来来，我来。这么早就切蛋糕啊？饿了，赶紧。对呀，我们都饿了。赶紧去许愿。对对对，赶快许愿，许愿，许愿。微微，你看我把谁带来了？这是，哎，生日快乐。好了。天宇，你生日礼物呢？啊，这是我特别为你挑选的。谢谢。打开看看呀！对啊，打开看看。我回去再打开吧。别呀，你打开看看，我们都着急，更想看看是什么。打开看看，打开看看，我想看。想不想看？想。想看。对，看看看看。
什么什么？哇，好漂亮！谢谢，我很喜欢。不客气。哎，小飞，你的礼物呢？让我们大家一起看看呗。拿出来，给他秀秀。对啊。生日快乐！小飞，你的生日礼物就是一句话呀，佩服佩服。没事，心意到就好了。谢谢你的生日礼物，也谢谢今天你们大家来，希望大家今天都能开开心心的。我们切蛋糕吧。好，好，好，先许个愿，预备，进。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蛋糕了，分蛋糕了，来蛋糕了。同学，我们分一下蛋糕吧。我去拿。小飞，你怎么回事？明知道我姐今天生日，怎么连生日礼物都没准备？她说她什么都有，她什么都不需要。你傻呀？要是我姐说她选择晴天雨。你就能眼睁睁的看着他俩好。行了行了，一会儿跟我姐甜言蜜语几句，这个你总会了吧？甜甜，你说我刚才是不是让他特别的没面子？有一点，秦大哥都送童伟生日礼物了，你作为男朋友居然没有任何表示，哎，弱爆了。罗宾的会所因为我被砸了。现在我让他在他的朋友面前这么丢人，很没有面子，连礼物都买不起。我真的是……你振作点儿，你不是说破船还有三千钉不是吗？但秦天宇不是一般的人，他比我大，行了吧？小飞，你再这样长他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，我也不帮你了。也不早了，明天大家还要上班呢，不如早点回去吧。思琪，帮我叫人来结账。好。不用了，我已经结过了。天宇，今天是我生日，怎么好意思？这是应该的，不许跟我计较。哎呀，他的一片心意你就别计较了。谢谢。微微，送你们回去吧。哎，不用了。小飞送我们回去就好了，谢小飞啊。哎，小飞，你怎么送他们呀？这你就别管了呗。你这孩子，你怎么跟姐姐说话的？没事，让代驾送你们回去吧，我们就自己回家了。那好吧，路上小心一点。嗯，生日快乐。回去吧，早点休息，晚安。走吧。拜拜。拜拜。我也先回家了。嗯，别忘了甜言蜜语啊，加油！甜甜跟你说什么了？他呀，批评我了呗，说我没给你生日礼物。你别理他。你说那秦天宇当着大家的面送你生日礼物？我是不是让他比下去了？是不是让你很没面子？我真的不在意这些东西。但是我在意，你的下属、你的朋友会怎么想我？反正我就是让你很没面子。我真的不在意这些东西，你不要再自责了。我喜欢你，跟你在一起，是因为我觉得你跟其他人不一样。你要是真想弥补我的话，你就让自己开心一点，强大一点，不要再想那些无聊的小事了，好不好？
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决定送你一个特别的礼物，而且呢，这个礼物是秦天宇这辈子都送不了的。你要送我什么呀？看着啊。你要干什么？我要开始了啊。还有一个，还有这个比那个更刺激，帅不帅？干什么呀你们？哎，你给我钱干什么呀？我不是卖艺的。他们肯定是觉得你翻得好，给你钱就拿着呗。突然间发现我们离最初的誓言渐行渐远。原来卖艺能赚这么多钱啊，要不我以后每天来卖艺得了。有多少勇气推迟在那改变的瞬间，有多少双眼期待下个奇迹再次出现。谢谢你，这是我收到的最好的生日礼物。生日快乐，我爱你。勇敢和执着，许下心愿不灭不变。